台北市101的86楼，能一边用餐的同时俯瞰市井与山的壮丽。鲑鱼软的咸度很够，爆开之后干贝的味道融合在一起。那我再来吃这个生蚝，超鲜的。不饿了吗？八豆就要哎。今天是7月23号，想 A Joy 正式开幕第一天。他们主打高级食材，产地直送帝王蟹、龙虾、干贝、鲍鱼、生蚝、海胆、现切烤鸭、乐眼牛排、松露汤包。午餐、晚餐的价格为3280元加10%服务费，晚餐价格为3880加10%服务费。目前已知三个三期的用餐内容是一模一样的，晚餐多了600元，同时也多了1小时的用餐时间，总计高达300多道料理。到底要精选哪些餐点是必吃的呢？还有餐厅有哪些亮点？我们一起去看看。各位贵宾，晚安，欢迎来享受这里用餐，为各位创造的是沉浸式的六感体验。那预祝各位都能跟我们一起身临其境，享受今天晚上自由又奢华的用餐旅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进来啦。他们这边在用餐空间设计上分为4个区域：山、海、城跟园，再以4个镜像区分为8大美食区域。好，那我们刚刚去拿完第一轮啦，先来吃吃看这个刚刚现点现刺烧的6罐握寿司，比目鱼圆侧握寿司。它这个比目鱼的口感入口即化，炙烧九州白干握寿司。黑尾大腹握寿司。它这个烤到5分熟，口感非常的不错。炙烧 A5 和牛握寿司。炙烧过后香气非常的不错，鹅肝腌制虾握寿司，这个鹅肝味混合上腌制虾鲜甜的味道，很特别。再看这个海鲜花卷棉握寿司，现揉毛胆寿司，海胆非常鲜，这个看起来很特别，是荞麦面卷寿司，外面是有一点脆，里面一丝一丝的荞麦面，搭配上有一点酸的酱汁，蛮有创意的一道料理。纽西兰活鱼贝，鲜甜，马祖黑壳鱼贝。这个海味更重一点，来吃看这个软丝，非常的 Q。 来吃这个白虾，它的虾子超甜的， Q 弹又带紧实的口感。蟹膏超浓郁的，肉质饱满，蟹黄丰富，超赞。再来是这个海胆甜虾手卷，它里面的小黄瓜切成条状，切到很细，口感很不错。紫苏味噌黑尾鱼手卷，
口先是黑尾鱼化开的味道，咀嚼之后的尾韵才会有紫苏的味道冒出来，超好吃的。鲑鱼卵的咸度很够，爆开之后干贝的味道融合在一起。那我再来吃这个生蚝，超鲜的乌鱼子腰果勾芋豆腐，吃起来有点像奶酪，口感是入口即化的那种。刚主厨推荐我的熟成菜脯蛋，我没吃到什么菜脯的味道，它那个腐乳的酱汁味道超重的。好像也是有用紫苏做提味的，还不错。它那个现磨的芥末蛮抢戏的，好吃。没有违和感，蛮特别的。剥皮辣椒红虾沙拉，哦，它那个龙虾的口感很紧致，野姜花芋泥，芋泥口感非常的绵密，搭配一点野姜花的香气，野性的味道，客家小炒凉拌，饼干有胡椒的香气，咸甜咸甜的。这个腐乳的酱汁不会很重，搭配的还不错。现在来吃他们的沙拉，青葱松露起司，这个蛮特别，它是哈密瓜搭配1:1火腿，它的火腿完全不会干柴，腿味的香气很足，搭配上哈密瓜，绝配。他们现切的火腿真的超好吃的，是刚师傅推荐给我的，是用槟榔的叶子去做的，真的有槟榔味。另一个也是他们推荐的初入鲜乳焦糖酱，主厨说吃起来像布丁，这个味道非常奶。他们这边这起司有非常多不同的种类，可以试试看这个油拌烤菇，它外面裹一层淡淡的油，完整包覆锁住它里面的水分。好，那我们第二轮拿回来啦，揭开吃纽西兰乐牌佐腐乳酱，吃起来蛮有咬劲的，肉质很香，用少许的盐巴去调味，肥瘦相间的油脂咬起来很 Q 弹，酱烧鸡手肉，它这个酱汁吃起来很像照烧，甜味蛮重的，黑猪颈肉，这个还好，宝岛烧凤梨，凤梨甜到爆，泡菜，味道不会太重，湿度保持得不错。炙烧黑五和牛纽约客，和牛日香，葱盐牛舌，它这个牛舌是切到有一点厚度的，所以吃起来很有口感，油脂也很适中。再来吃他们的炭烤跟酥炸料理区，炸得很水润，爱吃这个软丝，这就蛮硬的，炸玉米超好吃的，这是他们刚现烤，它里面的蛋超多的，满满的蛋，烤帝王蟹脚，小肉质肥美又鲜甜，饱满而且细致，它的鳗鱼胶质很多，
来吃这个炙烤热眼牛排，它的肉质很不错，酱汁蛮奶的，同时也蛮辣的。来吃这个笋，它这个酱汁吃起来带一点酸，蛮开胃的。奶油娃娃菜，超奶，意式和牛肉酱面疙瘩，红酱茄汁的味道很香，面疙瘩口感很 Q 弹，是香菜花生口味的小白笋，它那个小白笋很甜，刺葱油封土托鱼，那个鱼的口感吃起来非常细致，这是乌鱼子海胆天使面。来吃这个玫瑰龙虾，它鲜甜又 Q 实，吃起来很过瘾。北海道干贝佐鸡尾酒酱，这酱汁吃起来很像千岛酱，干贝很大颗，很鲜甜。活鲍鱼奶油酱，吃起来非常紧实和 Q 弹。好，那我们再去装第三轮。我们现在来吃它盛的环境餐吃的风肉，炖煮的很入味，肥肉入口即化，是瘦肉的部分比较有咬劲一点。再喝这个牛肉汤，汤底喝起来很醇厚，搭配一点姜丝，它的蒸蛋上面有搭配一点芹菜做点缀。松叶蟹的肉质很细腻，搭配这个滑嫩的蒸蛋，口感很不错。里面的香菇非常香，完全融进去那个蒸蛋的味道里面。酥皮的味道融进去汤里面，整个升华。它的饼皮口感很 Q 弹。帝王蟹泡饭里面有加入脆米，口感很特别，汤底是用龙虾壳一些虾类熬煮出的汤头，虾味超浓郁的，师傅直接现折，非常讲究，每颗只折21折。来试试看，哇，它这个汁超多的耶，可口，特制的甜点初恋恋，水果薄切片里面再搭配奶油，口感非常独特。荔枝冰淇淋，很天然的味道，非常甜。柠檬爱玉，爱玉果冻的口感之外，蜂蜜的香气很浓，完全融进去里面。
他们这边还有蜂巢，满满的蜂蜜味。凤梨塔，吃得到凤梨里面一丝一丝的口感。外皮的塔是有点软糯的那一种。柠檬塔，这个超酸的。非常多种口感层次，最上面的奶油一入口之后会先化开，再来是中间的那个蛋糕体，最后是下面那个薄脆的饼干，味道苦甜苦甜的，有点像提拉米苏的味道。金沙可可蛋糕，草莓奶酪，它这个奶酪是有点像果冻的口感，不是我喜欢的那种。上面的草莓蛮酸甜的，带有一点蜂蜜味。好，那我们吃完呢，真的是吃到刚好9:30。那我们等一下再去外面录结尾吧。好，那我们来总结一下他们的餐点吧。首先是海的环境餐区，它有现开的每日直送生蚝，还有师傅现点现做刺烧的寿司。师傅推荐的花东老叶酱真的非常特别，没有吃过槟榔，但想知道槟榔味道的人可以试试看。再来就是圆的餐区了，它有台式咸酥鸡等多样炸物，还有很高级的欧陆铁板料理，玫瑰龙虾吃起来鲜甜又 Q 实，我觉得牛排的口感也不会输给高档的牛排馆。城区的话，我最推那个帝王蟹西施米泡饭，汤头非常的虾，超浓的，喝起来觉得非常奢华。牛肉汤的话是使用 A5 和牛，再冲入牛高汤，滋味非常鲜甜跟清香。小笼汤包也非常有特色，现折21折，小巧又可口。再来就是甜点区域了，初恋恋跟柠檬爱玉都非常的有特色，用荔枝冰吃起来非常天然，那个甜味令人回味无穷。再来就是柠檬爱玉里面，它加了很多天然蜂蜜在里面。好，那总体吃下来呢，我真的